打開瀏覽器前往 activities.kittenbug.hk， 在 Mr. Stammer 2026比賽目錄，打開支援及示範教學，打開 KOI AI 鏡頭圖像識別訓練程式，打開 MakeCode 程式，然後將程式下載到 Microbit。Microbit 會顯示現時訓練的分類名稱，將 KOI 對準 A 的字卡，然後按 Microbit 的 B 鍵 ，KOI 就會錄入數據。每個分類可進行多次訓練，提升辨認準確性。完成一個分類之後，按 Microbit 的 A 鍵轉至下個分類，重複直至完成所有分類的訓練。KOI 在訓練時亦會顯示辨認結果。如果辨認結果未如理想，可以繼續訓練。在最後的分類 T 時，按 A 鍵即可回到分類 A， 然後就可以繼續進行訓練。完成訓練後，記住要按下 A 加 B 鍵儲存訓練結果，同時按下 A 加 B 鍵儲存模型。成功的話，KOI 會顯示 Save successfully。